毛什么尿？我看有啥？我看看有啥区别？向你点面一下，我看有啥区别？对比的，看不见，看不见，区别有点明显啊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要耽误我变成美少女。给我再抹一点啊，最后捉摸一下，捉摸一下。阿曼，你给我震动一下。我给你抹点防晒。对，防晒喷场在防晒做干抹的。伙计，你毛什么尿？快走吧，咱们赶快去拍照。俺的照片皮，sorry，我要去拍照了。